得物现在怎么连鸟都可以鉴别了？像橘子这种品种的小鸟，有时候聪明是真的，边边。有时候乖巧也是真的，只要是出去玩，它就变得异常的安静，像个小挂件。有时候神经质也是真的，它总是能悄无声息的突然给你来一下。偷袭。有病吧？它什么品种的小鸟跟有病似的？来，我用得物识图功能给它鉴别一下，看它怎么说的。正好首次是免费的，在得物探索里面找到鉴别服务，选择拍照鉴别，品类里选择宠物，按照要求拍照上传照片，会有专业鉴别师在线鉴别，一会儿就鉴别出结果了。快看，橘子鉴别结果出来了，没错，是日本桃鹦鹉，难怪那么神经。得物鉴别品类超级全，鞋服美妆都能鉴别，还有高科技的实验室，独立的研发团队，光样品库都超过10万多件，累计鉴别数量都超过10亿次了，又快又靠谱。它可爱也是真的，尽管在骂人，也生不起气来。